提及三国，世人最先想起的往往是诸葛亮鞠躬尽瘁的赤诚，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的凶烈。那些在战场上叱咤风云，在朝堂上运筹帷幄的身影，早已随着《三国演义》的流传，成为刻在大众记忆里的经典。然而，在这段英雄辈出的历史中，有一个人却像潜伏在暗夜中的猎手，他没有诸葛亮六出祁山的壮烈，也没有曹操横槊赋诗的豪情，却以远超常人的隐忍与谋略，在曹魏政权的权力棋局中步步为营，最终从幕后走向台前，悄然改写了整个时代的走向。他就是司马懿。这个生于东汉末年乱世，历经曹操至曹芳四代君主的河内氏族子弟，用73年的人生演绎了一场关于智慧、隐忍、权力与野心的传奇。他既是为曹魏稳固北方的定海神针，也是为司马氏篡位铺路的奠基者，既是战场上令对手敬畏的军事家，也是朝堂上令政敌胆寒的谋略家。当我们拨开历史的迷雾，重新审视司马懿的一生，会发现他的每一步选择都深深嵌入了三国后期权力更迭的脉络之中，而他的故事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复杂，更加耐人寻味。司马懿，字仲达，公元179年生于河内郡温县孝敬里，今河南温县西南。司马氏家族文脉与声望历经数代积淀，祖父司马峻曾任颍川郡太守，在地方任上政绩卓著，深得民心。父亲司马防官至京兆尹，执掌京城长安民政事务，品行方正，由众子女教化，为司马家培育出多位栋梁之才。生于这样的名门望族，司马懿自幼便浸润在崇文尚礼的家风中，不仅饱读诗书，贯通经史子集，更对兵法谋略产生了浓厚兴趣。少年时便已展现出远超同龄人的学术功底与战略视野。少年司马懿的才情与气质，早早便在名士圈层中崭露头角。他思维敏捷，见解独到，凡论事皆能直击要害，绝非寻常纨绔子弟可比。南阳太守杨俊以善识人才闻名当世，初见未成年的司马懿时，便断言此子日后必成伟器。清河名士崔琰与司马懿兄长司马朗交好，却多次对司马朗感叹君弟聪亮明允，刚断英特，将司马懿果决坚韧的特质一语道破。这一特质也成为他日后临危决断的重要底色。晋书宣帝纪更以少有奇节，聪明多大略，博学洽文。符应如教为其立传，既点明他的谋略天赋，更强调其深厚的儒学修养。其父司马防本就以经学教授子弟，司马氏世代传儒的家风，让司马懿的智慧始终包裹着理的内核，而非单纯的权术算计。20岁时，他曾与名士纵论《论语》章句，引经据典，见解深刻，进一步印证了博学洽文的评价。值得一提的是，司马懿早年还与隐士胡昭相交甚笃。高时传记载，同郡人周生曾因私怨欲加害司马懿，胡昭闻讯后连夜跋涉至小山，渑池之间，气泪劝说周生，最终使其放弃杀意。这段轶事不仅显露司马懿早年的人际网络已涵盖在野名士，更暗示他的命运早早便有关键人物相助，为其传奇人生添上了一抹温润色彩。这些来自名士的认可与护持，共同为司马懿铺就了早期的声誉基石。东汉末年，烽烟四起，汉室倾颓如风中残烛，各路诸侯逐鹿中原，天下陷入前所未有的动荡。彼时的司马懿虽胸怀大志，却深谙乱世慎行之道。他清楚地知道，在局势未明时贸然投身政治漩涡，
不仅可能葬送自身前途，更会累及家族。公元201年，地方长官举荐他担任上级院，负责协助长官向朝廷呈报地方治理情况。时任司空的曹操一听闻其才名，遣使征召他入朝为官。面对这2份邀约，司马懿却选择了婉拒。他以患封闭之症，卧床不能起为由，推辞了曹操的征召。这份拒绝背后藏着多重考量，既有对汉室日薄西山、曹操前途未卜的审时度势，更有世家大族对曹操的身份隔阂。河内司马氏作为儒学士族，对曹操坠烟已丑的出身，挟天子以令诸侯的霸道手段本就心存鄙夷，而荀彧、孔融等早期投靠曹操的士大夫结局凄凉，更让司马懿多了一份观望与警惕。在他看来，此时的隐士并非消极避世，而是世家大族在乱世中保全自身、待价而沽的理性选择。曹操本就多疑，对这份推辞自然心存疑虑，竟派人深夜潜入司马懿家中秘密刺探消息。这个举动足见其试探并非简单的窥探，更带有若发现装病便当场处置的威慑。面对生死考验，司马懿却坚卧不动，全程伪装的与真病无异。这份临危不乱的隐忍，让他成功骗过曹操，暂时避开了这场可能改变命运的征兆。这场装病避世的僵局终在7年后被打破。时光荏苒间，曹操的势力已非昔日可比。他先后剿灭袁绍、袁术等割据诸侯，横扫北方群雄，基本统一了黄河流域，成为当时最具实力的政治力量。公元208年，曹操升任丞相，权倾朝野。此时他再次想起了那个7年前称病拒诏的司马懿，这一次他已不再允许对方有拒绝的余地。曹操直接对负责征召的官员下达严令，若司马懿再拖病不来，便将其逮捕下狱。面对曹操的强硬姿态，司马懿深知局势已变，如今的曹操手握朝政大权，势力如日中天，自己若再坚持抗命，不仅会断送自身性命，更会连累整个司马家族陷入灭顶之灾。7年的观望与隐忍，本就是为了待时而动，而非一味逃避。此刻顺势而为，才是保全家族、寻求机遇的理性选择。于是司马懿收起了伪装，以拒而就职的姿态应召入朝，正式踏上仕途，也自此开启了他与曹魏政权长达数十年的纠葛与博弈。进入曹操丞相府后，曹操见其才思缜密，行事稳妥，特意安排他与曹丕往来邮处，负责陪伴曹丕研习经史，商议政务，成为曹丕身边的重要僚属。此后他沿着仕途阶梯稳步晋升，历任黄门侍郎、议郎、丞相东曹属，最终升任丞相主簿，从基层文书事务逐步切入曹魏核心决策圈，全程参与政令起草、政务统筹与军务协调。其严谨细致的作风与高效的执行力，很快在众多僚属中脱颖而出，赢得曹操与曹丕的双重认可。这段进阶历程中，一段轶事更凸显了司马懿的识时务与心性。据魏略记载，宗室重臣曹洪自认为才学疏浅，曾想征召司马懿辅佐自己处理府中事务，却遭司马懿婉拒。司马懿出身河内名门，素有世家子弟的清高，耻于屈就宗室旁支麾下，便以足疾为由拄拐推辞，刻意与曹洪保持距离。曹洪遭拒后心生记恨，转而向曹操告状，揭发司马懿装病避世，轻视宗室。曹操得知后并未姑息，直接下诏强征司马懿入府。司马懿见曹操动真格，立即扔弃拐杖，星夜赶赴丞相府听命。
态度恭敬，丝毫不敢怠慢。这一细节既显露了司马懿对门第尊卑的清醒认知，不屑复礼曹洪，却敬畏曹操权威，也让曹操看到他之进退、懂权衡的特质，为后续重用埋下伏笔。随着司马懿的能力愈发凸显，曹操对他的态度却逐渐变得复杂，赏识之外，更添一层难以消解的忌讳。他渐渐察觉司马懿有雄心豪志，言谈间藏着远超普通僚属的格局，绝非甘于久居人下之辈。更曾偶然发现司马懿有狼顾之相，身体不动而头部可完全转向后方，这种在向数理被视为心怀意志的特征，让多疑的曹操愈发不安。为此，曹操特意私下告诫曹丕，司马懿非人臣也，必定会干预我们的家事，直白道出担忧。他不怕司马懿不忠，只怕其才能与野心最终会吞噬曹氏的权力传承。不过，此时的曹丕早已与司马懿建立深厚的信任，司马懿曾多次为他出谋划策，助他应对楚魏之争的难题，两人既是君臣，更似心腹。因此，每逢曹操流露猜忌，曹丕总会极力维护，为司马懿辩解勤勉奉公，无逾矩之举，使其暂时免于猜忌之祸。司马懿深知曹操的忌惮如悬顶之箭，稍有不慎便可能招致祸患，因此愈发谨小慎微，以极致勤勉作为避祸之道。据《三国志注引魏略》记载，他昼则理事，夜则研读，或连宵不寐，将全部精力投入政务，甚至主动承担典掌军械、核查粮草、喂养曹操坐骑等琐碎事务，刻意弱化谋略家的锋芒，转而塑造实干无争、恪尽职守的僚属形象。公元215年，曹操亲率大军征讨汉中张鲁，司马懿以谋士身份随军出征。当魏军顺利攻克汉中后，众人还沉浸在胜利的喜悦中，司马懿却敏锐地捕捉到战机。他向曹操进言，刘备刚刚夺取益州，蜀中百姓对其尚未完全归附，人心浮动之际，正是可乘之机。如今我军攻克汉中，士气正盛，若能顺势南下，直捣益州，刘备的势力必然会土崩瓦解。这一番谏言切中要害，却未能说服曹操。此时的曹操已不复早年的锐意进取，更顾虑贪心不足可能引发的风险。他望着汉中的土地感叹道：人苦无足，既得陇右，复欲得蜀乎？以得陇不忘蜀为由，最终拒绝了司马懿的提议。后来的局势也印证了司马懿判断的正确。刘备趁势稳固益州统治，不仅联合孙权形成南北对峙之势，更在汉中之战中击败曹操，成为曹魏在南方最棘手的劲敌。这一次错失良机，也让三国鼎立的格局逐步成型。公元217年，司马懿随曹操南征孙权，曹军突破吴军防线后，因战略目标达成撤军返程。不久，孙权派使者赶赴曹营，一边请求归降，向曹操上表称臣，一边以天命所归为由，劝说曹操登基称帝。曹操看穿孙权想借称帝之名陷自己于舆论漩涡的心思，笑着调侃：孙权这小子分明是想把我架在火上烤。司马懿却顺着局势进言：汉朝国运眼看就要终结，你已占据天下大部分的土地，却仍向汉朝称臣。如今孙权主动归顺，这正是顺应天意与民心的表现啊！这番话既精准贴合了曹操代汉的潜在野心，也悄悄为司马家族日后在曹魏政权中积累声望埋下了伏笔。公元219年，是三国局势剧烈动荡的一年。蜀汉关羽
自荆州北伐襄樊，威震华夏。曹魏则需在抵御蜀军攻势的同时，稳固内部统治与边境防务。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司马懿的仕途迎来关键进阶。这一年，他先是升任中庶子，深度参与曹丕的政务谋划与学业辅佐，成为深受倚重的核心臣僚。与此同时，因曹魏长期与蜀吴对峙，粮草供给与边境防御压力剧增，司马懿又转任军司马，专项统筹军政要务。此时战乱已持续数十年，中原地区土地荒芜，粮秣匮乏，粮草短缺始终是制约曹魏军事行动的关键瓶颈。司马懿敏锐察觉到这一核心问题，向曹操提出且耕且守的军屯策略，主张让前线士兵在农闲时集中训练，农忙时开垦耕种，实现兵粮自给。这一策略既避免了过度征调民力导致的流民问题，又能为军队提供稳定补给，恰好切中曹魏军政痛点。曹操当即采纳，随后在边境各州大规模推行军屯制度，士兵与土地深度绑定，战时为兵，闲时为农，不仅快速缓解了战时粮草短缺的困境，更强化了边境防务的稳定性，成为此后曹魏长期对抗吴蜀的重要制度保障。在聚焦粮草民生的同时，司马懿对边境守将的人选与防务部署也保持着高度敏锐。当时的荆州是曹魏对抗蜀汉的前沿阵地，战略地位至关重要，而时任荆州刺史的胡修性格粗鄙，行事鲁莽，南乡太守傅方更是骄奢放纵，缺乏治军能力。司马懿深知前线守将的优劣直接关系边境安危，多次向曹操进言，提醒二人非守边之才，恐生祸端。可惜此时曹操正专注于应对汉中方向与刘备的对峙，未能重视这份预警，埋下了边境防务的隐患。果然，公元219年8月，汉水流域突发罕见大水，水位暴涨，淹没沿岸营垒。关羽趁机率领荆州水军北上，猛攻曹魏襄樊防线。于禁率领的七军被洪水围困，最终被迫投降。庞德率军顽抗，兵败被杀。而此前司马懿曾提醒过的胡修、傅方，面对蜀军攻势，竟临阵倒戈，投降蜀汉。襄樊告急的消息传回许都，曹操大为震动。许都是曹魏的政治中心，与樊城距离仅数百里，若关羽突破襄樊防线，许都将直接暴露在蜀军兵锋之下。情急之下，曹操甚至萌生了迁都黄河以北，以避关羽锋芒的想法。关键时刻，已是军司马的司马懿与西曹院蒋济一同极力劝阻。司马懿冷静分析局势，于禁之败源于汉水骤涨的天灾，并非我军战力不敌，对国家根本无损。若此时迁都，不仅会向天下示弱，动摇朝野人心，更会让淮河、汉水流域的百姓误以为朝廷弃守，加剧恐慌。他进一步指出吴蜀联盟的脆弱性，刘备与孙权虽表面结盟，实则各怀一心。关羽势力壮大，占据荆州核心地带，早已让孙权心生忌惮。若我方能遣使联络孙权，须以江南之地为诱饵，让其从背后偷袭荆州，樊城之围自可解除。这番鞭辟入里的分析，让曹操打消了迁都念头，随即采纳计策，遣使联吴。孙权果然如司马懿所料，派吕蒙率军白衣渡江，偷袭关羽后方，荆州失守，关羽腹背受敌，最终兵败麦城，被俘后被杀。这场危机的化解，不仅凸显了司马懿借力破局的战略智慧，更让他实现了从经济后勤型谋士
到军事战略核心的角色跨越。此前他的贡献多集中在屯田、民生等内政领域，经此一役，其在军事决策上的价值被曹操彻底认可，也为他后续在曹丕继位后获得重用奠定了关键基础。战后，曹操担心荆州移民与颍川屯田军民靠近南方敌境，恐日后受蜀吴影响再起异动，计划将这部分人口迁往中原内地。司马懿再次站出来劝阻，他结合荆州当地民情分析，认为荆楚之地百姓素来性情活络，迁徙本就易引发不安，如今关羽刚败，许多逃亡百姓仍在观望局势，若强行迁走安分者，一来会寒了当地人心，二来会让逃亡者不敢归乡，反而导致荆州人口流失，土地荒芜。曹操再次采纳其建议，放弃移民计划。后续发展正如司马懿所料，此前逃亡的百姓纷纷返回故土，重新开垦耕种，荆州地区的社会秩序与农业生产快速恢复，曹魏南部边境得以稳定。不过，若论司马懿在曹魏政权中真正筑牢根基的核心，还在于他与曹丕之间早已建立的深厚信任纽带。早在担任中庶子期间，他就凭借屡屡献上的奇策，成为曹丕最信赖的谋士之一，与陈群、吴质、朱硕并称为四友。在曹丕与曹植白热化的士子之争中，司马懿更是将政治智慧发挥得淋漓尽致。他不仅为曹丕量身定制策略，帮其塑造沉稳持重、仁德纳谏的形象，这恰好契合曹操对继承人德行与能力并重的期望。面对曹操在楚魏选择上的犹豫，他还暗中联合贾诩、崔琰等朝中重臣，通过委婉进言的方式，巧妙为曹丕争取支持。这段辅佐经历，不仅让他彻底成为曹丕心中可托大事的亲信，更让他亲身体悟到曹魏权力斗争的深层逻辑，为后续应对复杂政局积累了关键经验。随着曹操晚年对楚魏的最终定夺，司马懿的地位也愈发稳固。公元220年正月，曹操在洛阳病逝，朝野内外一度陷入危惧。在此关键时刻，司马懿受命总理丧葬诸事，他以非凡的统筹之才，使内外肃然有序，并亲自奉送曹操的子宫回到邺城，展现了其在重大事变中的沉稳与干练。同年，曹丕于邺城顺利继任魏王，曹魏政权正式进入权力交接阶段。此时的朝堂既需稳定内部秩序，又要应对外部蜀吴的潜在威胁，而司马懿因此前多年辅佐曹丕，助力其稳固楚魏的功绩，成为深受倚重的核心臣僚。他不仅受封河津亭侯，更被擢升为丞相长史，得以深度参与魏王府的机要决策，正式迈入曹魏权力核心圈层。就在曹魏忙于权力过渡之际，南方的孙权却悄然调整战略。此前孙权联合曹操击败关羽，成功夺取荆州南部数郡，此时正欲趁曹魏局势未稳之机，进一步试探曹魏边境虚实，于是派遣军队西进，对曹魏控制的樊城、襄阳一带形成军事威慑。消息传至邺城，朝臣们普遍陷入担忧。一方面，曹操去世后，曹魏军心动荡，且樊城、襄阳经关羽北伐与汉水大水后，粮秣储备损耗严重，确实存在缺粮问题。另一方面，曹丕刚继位，多数大臣主张稳字为先，避免与孙权爆发大规模冲突，因此纷纷建议召回驻守樊城的曹仁，收缩防线回防宛城，以确保中原腹地安全。在一片掣手的呼声中，司马懿却力排众议，提出了截然不同的判断。他首先剖析孙权的核心诉求，
认为孙权刚破关羽，夺取荆州，当务之急是巩固新占之地，安抚荆州士卒与百姓。他此刻西进，更多是试探而非强攻，本质上有交好之意，绝不敢贸然开战。接着他又强调樊城、襄阳的战略价值，此二城是连接中原与荆州的水路枢纽，扼守汉水航道，若轻易弃守，不仅会失去对孙权的战略牵制，更会让曹魏南部防线出现巨大缺口，日后再想收复难如登天。遗憾的是，此时的曹丕虽认可司马懿的才干，但刚继位的他更在意稳定二字。他担心若坚守，一旦孙权真的开战，自己将面临新君继位及战败的政治危机，最终还是采纳了多数朝臣的建议，下令曹仁焚毁樊城、襄阳的城防与粮草，率军撤回宛城。然而事态的发展正如司马懿所预判，孙权见曹魏主动撤防，并未趁机进军，反而因担心独自面对蜀汉的复仇压力，暗中遣使向曹魏示好，希望维持双方暂时的和平。当曹丕得知孙权的动向时，不禁为当初放弃二城的决定深感懊悔。他既惋惜错失了牵制孙权的战略支点，更意识到自己此前低估了司马懿对局势的精准洞察力。经此一事，曹丕对司马懿的战略眼光愈发认可。公元220年12月，汉魏禅代的仪式在洛阳举行，曹丕接受汉献帝刘协禅让，建立曹魏政权，史称魏文帝。这场政权更迭的背后，司马懿作为曹丕前敌旧臣与核心辅弼，自然成为新朝倚重的关键力量。登基伊始，曹丕便对司马懿展开一系列职位擢升，先是任命其为尚书，让他参决国家枢要，从日常政务到军政规划均能深度参与。不久后又加授督军、御史中丞，令其执掌军政监察之权，既负责监督军中将领履职，又可弹劾朝堂不法官员，同时晋封安国乡侯，赋予其列侯爵位与食邑。至公元221年，司马懿在迁侍中、尚书右仆射，前者是皇帝近臣，可随时参与机密议事，后者则掌管朝廷机要文书，主导国家政策的草拟与修订。这一系列职位变动绝非简单的恩宠赏赐，而是曹丕基于政权稳固的深层考量。曹魏新朝出力，既需安抚士卒、稳定朝政，又要应对蜀吴的外部威胁，而司马懿兼具处理政务的细致与统筹军政的远见，恰好能填补新朝的权力空白。这份密集擢升不仅标志着司马懿正式跻身曹魏权力核心，更意味着他成为新朝统治体系中连接皇帝、朝堂与军队的关键枢纽。司马懿也以实打实的政绩回报这份信任。在曹丕执政期间，他不仅在朝堂上处理政务游刃有余，更在曹丕多次率军亲征东吴时，承担起留守许昌、总领后勤的重任。他总能提前规划粮草运输路线，合理调配物资，确保前线军需供应无虞，成为曹丕出征时最可靠的后方支柱。其经济才能尤为突出。黄初年间，他上表建议迁冀州农夫屯田于上党，后又在洛阳以东的荥阳一带推广军屯与民屯结合的模式，招募因战乱流离的流民开垦荒田。据《晋书·识货志》记载，这一系列举措让曹魏淮泗之间仓廪相望，击鼓营役，为后续的统一战争积累了雄厚的物质基础。这份既能管政务又能抓经济的全能表现，让曹丕不禁以汉朝萧何类比司马懿。萧何正是以振国家、抚百姓、给馈饷的功绩，成为汉高祖刘邦的开国第一功臣，
这份评价足见曹丕对司马懿的倚重之深。这份信任与托付在曹丕临终前达到顶峰。公元226年，曹丕在洛阳病重，此时曹魏政权建立仅6年，内部士族与宗室的权力平衡仍需维系，外部诸葛亮已执掌蜀汉政务，孙权仍占据荆州与江淮，年轻的曹睿缺乏应对复杂局势的经验。为确保政权平稳过渡，曹丕在病榻前敲定托孤阵容，以司马懿、曹真、陈群3人共同担任辅政大臣，曹真代表宗室势力，陈群代表士族阶层，而司马懿则是外臣中兼具军政能力的关键力量。3人相互制衡又彼此协作，构成新军的权力保护网。魏明帝曹睿即位后，深知父亲托孤的深意，对3位辅政大臣始终保持信任，尤其是司马懿。他深知司马懿的才能与忠诚，继续委以重任，而司马懿也不负所托，在魏明帝时期迎来了自己军事生涯的高光时刻。司马懿刚接受辅政重任，便面临曹魏政权交替后的首次外部危机。公元226年8月，孙权敏锐察觉到曹魏权力交接的空隙，迅速发起攻势。他亲自率军进攻江夏，同时派遣大将诸葛瑾、张霸兵分一路攻打襄阳。襄阳地处汉水之畔，既是曹魏南方的军事重镇，也是抵御东吴的战略屏障。一旦失守，中原腹地将直接暴露在吴军威胁之下。临危之际，司马懿奉命率军抵御。他审时度势，迅速出击，大败吴军。此役中，魏军不仅击溃诸葛瑾主力，更斩杀吴军大将张霸，取得重大胜利。此役不仅成功守住了襄阳防线，更挫败了孙权趁乱扩张的图谋。司马懿也因战功升任骠骑将军，这一职位仅次于大将军，标志着他的军事才能已得到曹魏政权的全面认可。正是从文臣谋士转型为军政重臣，军事地位的提升也带来了更大的权责。公元227年，魏明帝曹睿下诏，命司马懿屯兵宛城，统领荆州、豫州的军事事务。宛城地处中原腹地与南方边境的交汇地带，既是抵御吴蜀的军事枢纽，也是掌控荆豫诸州的行政节点。司马懿到任后，并未急于用兵，而是将重心放在固本强基上。他重新整顿两地军队，淘汰老弱残兵，选拔青壮年充实战力，并制定严格的训练体系，同时深入考察地理形势与民生状况，修缮防御工事，安抚流离百姓。这些举措不仅让军事力量显著提升，更稳定了南方民心，为应对吴蜀攻势筑牢根基。司马懿在宛城的沉稳经营，很快迎来突发考验。公元228年，新城郡太守孟达突然显露反意。孟达的人生轨迹本就充满反复，他最初为益州牧刘璋部下，刘备入蜀后转投蜀汉，关羽围攻樊城时，因为及时救援恐遭追责，又转而投降曹魏。魏文帝曹丕赏识其才辩，任命他为新城太守，赐爵平阳亭侯，授予节杖，给予镇守一方之权。但曹丕去世后，孟达又与魏兴太守申遗结怨，更因朝中无人援引而心生异志，暗中与诸葛亮、孙权双线联络，企图以新城郡为筹码谋求自立。司马懿在宛城通过眼线得知叛乱消息后，深知刻不容缓。新城郡位于荆益交界，若叛乱成功，不仅会割裂曹魏南方防御体系，更可能成为吴蜀夹击的桥头堡。按军政程序需先奏请朝廷，但新城距宛城1200里，书信往返需1月，
届时孟达必以加固城池，联合援军。在程序合规与战机稍纵即逝的抉择中，司马懿展现了临时果决的特质。他当即决定先斩后奏，一边亲笔写信安抚孟达，以朝廷信任为由麻痹对方，一边亲率大军轻装急行，舍弃辎重，每日急进100里。最终，原本需1月的路程，魏军仅用8日便抵达新城郡治所上庸。孟达得知大军兵临城下时，彻底恐慌。他此前曾与诸葛亮通信断言，司马懿驻守宛城，距上庸1200里，若我举事，他需先奏请朝廷再出兵，至少需1月时间。届时我早已做好防御，却未料司马懿打破常规，突袭而至。慌乱中，孟达闭城坚守，同时向吴蜀求援。司马懿早已预判其退路，兵分3路部署：一路以梯冲并举，地道突袭猛攻上庸，正面用云梯冲车强攻，侧面挖掘地道直逼城内；另2路分别驻守安桥、木兰塞，阻击吴蜀援军。城内叛军在猛攻下面临粮尽气衰的困境，城外援军被死死阻挡。16日后，孟达外甥邓贤、部将李辅开城投降，司马懿率军入城后诛杀孟达，俘获叛军10000余人，将其部曲7000余家迁徙至幽州，彻底清除隐患。平定叛乱后，司马懿并未止步，他注意到魏兴太守申仪长期私刻印章，假传诏命，节流赋税，俨然将魏兴郡变为独立王国。于是借着平叛余威，以商议防务为由召见申仪，在其毫无防备时将其逮捕，押解洛阳治罪。从平定孟达到处置申仪，司马懿在数月内以快准狠手段肃清不稳定因素。这场胜利不仅稳固了南方边境，更强化了中央对地方的控制。经此一役，司马懿既成为曹魏军事上的南方屏障，更以能断大事、善控全局的能力，在魏明帝心中奠定了不可替代的地位。在荆州、豫州一带稳固统治后，司马懿的军事职权进一步向曹魏西部边境延伸。公元230年，他升任大将军，并获假黄钺特权。假黄钺意味着可代皇帝行使军事决断权，是曹魏武将的最高荣誉之一。这一年，魏明帝曹睿决定对蜀国发起主动进攻，命司马懿与大司马曹真分兵2路，共同率军伐蜀。司马懿亲率1路大军，采取水陆并进的策略，陆路军队沿汉中方向推进，水陆军队则顺嘉陵江而上。2路协同之下，魏军进展迅速，很快抵达曲忍（今重庆云阳），并成功攻占蜀国的新丰县，打开了通往蜀地的门户。然而，天公不作美，就在魏军准备乘胜深入时，蜀地进入雨季，连日大雨导致山路泥泞不堪，军队行军速度大幅放缓，甚至出现粮草运输中断的问题。对于深入敌境的魏军而言，粮草短缺是致命隐患。司马懿与曹真在前线紧急商议后，一致认为继续进军风险过大，若被蜀军抓住补给漏洞伏击，后果不堪设想。最终2人决定班师回朝。此次伐蜀虽未达成最终战略目标，但司马懿在军事部署上的周密性、应对突发状况的决断力，仍得到朝廷上下的认可，其能攻善守、审时度势的军事风格进一步巩固。伐蜀之战结束仅1年，曹魏西部边境便再度面临诸葛亮北伐的压力。公元231年，诸葛亮率领蜀军第4次北伐，以兵围岐山为突破口，意图夺取曹魏的陇右地区。魏明帝曹睿当即诏令司马懿西进，驻守长安，
总领雍州、凉州两地军务，同时指挥车骑将军张合、雍州刺史郭淮等名将共同抵御蜀军。抵达前线后，军中出现战略分歧。张合认为蜀军锐气正盛，应采取分兵驻守策略，派部分军队驻守雍县、眉县，作为后方屏障，防止蜀军绕后突袭。但司马懿却提出不同意见。他认为诸葛亮此次北伐兵力集中，若分兵则会分散魏军战力，反而给蜀军各个击破的机会，主张全军出击，集中优势兵力与蜀军正面抗衡。最终，魏军按照司马懿的部署向岐山前线集结。诸葛亮得知魏军主力到来后，并未急于决战，而是将目光投向了陇右的小麦产区。蜀军远道而来，粮草补给始终是短板，若能控制陇右小麦，既能解决自身粮荒，又能断绝魏军补给。于是诸葛亮留王平继续围攻岐山，自己亲率主力北上上邽，经甘肃天水。关于此战关键的上邽割麦事件，史料记载出现首次分歧。晋书宣帝记称司马懿率军昼夜兼程赶到后，诸葛亮望尘而遁，似乎蜀军未及割麦便仓促撤退。但汉晋春秋却明确记载蜀军破郭淮、费要等，成功收割了上邽小麦。资治通鉴也采信了这一说法。最终双方在上邽之东形成对峙。诸葛亮见魏军主力逼近，主动撤回鲁城，经甘肃礼县。司马懿率军尾随而至，在鲁城与蜀军形成对峙。张合建议分兵包抄蜀军后路，司马懿未予采纳，而是采取稳守策略，这引发魏军将领不满，讥讽他攻魏蜀如虎，乃天下笑何。最终司马懿在诸将压力下于5月发起进攻，命张合攻打鲁城以南的王平部队，自己亲率主力攻北。此战的胜负成为三国史料中最具争议的记载之一。据《晋书·宣帝纪》记载，魏军攻破了蜀军的营垒，诸葛亮连夜逃走。魏军随后追击，打败了蜀军，俘虏和斩杀的士兵多达上万人，字里行间都能看出魏军的压倒性胜利。但汉晋春秋却明确记载魏军大败，司马懿最后只能退回自己的营垒，坚守不出。现代史学研究通过兵员损耗与问责记录分析，更倾向于认可蜀军取得局部胜利的记载。对峙数月后，蜀军因粮草耗尽开始撤退。司马懿强令张合率军追击，张合虽以归军勿追劝阻，但未能改变命令，最终在木门道经甘肃天水南，蜀军于山谷两侧设伏。当魏军进入伏击圈后，万箭齐发，张合右膝中箭，伤重而亡。此役虽蜀军主动撤退，但魏军也付出了名将阵亡的代价，成为双方都无法宣称彻底胜利的佐证。而鲁城之战的史料分歧，也成为晋蜀实比差异的典型案例，为这段历史增添了耐人寻味的争议色彩。战后，魏明帝曹睿遣使犒赏魏军，为司马懿增加封邑。此时军师杜袭、督军薛悌等担忧蜀军明年麦熟时再来犯，建议提前囤积粮草。但司马懿结合诸葛亮此前3次北伐规律分析，蜀军2次攻岐山，1次攻陈仓，均因粮草不足或攻坚不利失败。此次战败后需时间恢复元气，且蜀军粮草生产能力有限，要积累足够物资至少需要3年时间。基于这一判断，司马懿向曹睿上奏2项长远举措：一是迁徙冀州农夫5000人前往上邽定居种田，利用陇右肥沃土地扩大粮食种植；二是恢复京兆、天水、南安3地的盐池产业。以义军时，
从根本上解决陇右军粮短缺问题。就在司马懿稳步推进关中民生建设时，曹魏西部边境再次迎来诸葛亮北伐的终极挑战。公元234年2月，诸葛亮率领10万蜀军自斜谷出兵，发动了他一生中最后一次北伐。此次蜀军不再执着于岐山故岛，而是直抵眉县境内的渭水南岸，在五丈原扎营筑垒，摆出与魏军长期对峙、四级决战的姿态。魏明帝曹睿深知此战关乎西部安危，一面派遣征蜀护军秦朗率领2万步骑兵驰援司马懿，一面下诏叮嘱务必坚守防线，切勿急躁冒进，待蜀军锐气耗尽再寻战机。司马懿抵达前线后，立刻勘察地形，作出判断：诸葛亮若从武功东进，局势实难预料；若西往五丈原，就不足为惧。当得知蜀军果然屯驻五丈原时，他随即令郭淮抢占渭水北岸的北原高地。正当魏军营垒未就之际，蜀军果然大举来攻，郭淮率军奋力击退敌军，挫败了诸葛亮隔绝陇道的企图。司马懿则亲率主力渡过渭水，背水立营形成对峙，依托粮草充足、地形熟悉的主场优势，坚定推行以静制动的消耗战略。面对魏军的坚守不出，诸葛亮数次挑战皆无回应，竟派人向司马懿送去女人的头巾服饰，讥讽其怯懦避战。魏军诸将见主帅受辱，纷纷请战，军营中求战之声高涨。司马懿深知军心可用却不可纵，于是上演了一出借朝廷权威稳军心的政治好戏。他特意上书魏明帝请求出战，曹睿早已洞悉战局，立即派遣魏尉辛毗、持节前往魏军大营担任军师，传达严禁出战的诏令。当辛毗手持符节立于营门之上，诸将虽仍有不满，却不得不遵守诏令。诸葛亮得知后叹息道：司马懿本无心出战，故作请战之表，不过是向部众示威罢了。若真能胜我，岂用千里请战？在持续100余日的对峙中，司马懿始终关注着蜀军动向，尤其留意诸葛亮的身体状况。当诸葛亮派使者前来谈判时，司马懿不谈军事，反而关切询问诸葛公每日处理多少政务，饮食如何。使者如实答道：诸葛公素行野昧，军中罚20以上的案件都要亲自审阅，每日所食不过数升。司马懿听罢，对诸将感叹：诸葛亮食少食烦，其能久乎？果然如司马懿所料，当年8月，诸葛亮因长期积劳成疾，在五丈原的蜀军大营中病逝。杨仪遵照诸葛亮生前的部署，一边悄悄整顿军马、清点物资，一边严令全军密不发丧，趁着夜色悄然拔营撤退。司马懿得到报信，当即下令魏军出兵追击。可当魏军即将追上蜀军后卫时，杨仪却突然下令全军调转旗帜，擂鼓呐喊，摆出一副要回身反击的架势。司马懿担心遭遇伏击，认为穷寇莫追，下令停止追击。魏军撤兵后，民间很快传开了死诸葛走声仲达的说法，调侃司马懿被诸葛亮的余威震慑。司马懿听到笑说：这是因为我擅长预测活人的事，不擅长预测人的生死啊。到了第2天，司马懿特意带着部将前往诸葛亮遗留的营垒巡视，看着营中错落有致的帐篷排布，规划周密的防御工事，连粮草囤积的痕迹都井井有条。他驻足良久，忍不住对身边人感叹道：诸葛亮真是天下奇才。这场历时100余日的五丈原对峙，以司马懿不战而屈人之兵告终。他不仅成功抵御了诸葛亮的最后一次北伐，
彻底解除了曹魏西部边境的长期威胁，更以隐忍持重、审时度势的军事风格巩固了地位。经此一役，司马懿将民生建设与军事防御相结合的治理模式得到验证，其在曹魏朝廷的声望与权力达到新的高度。而诸葛亮鞠躬尽瘁的忠诚与司马懿以静制动的智慧，在五丈原这片黄土台原上交织成三国史上耐人寻味的战略博弈。五丈原对峙结束后，曹魏西部边境迎来久违的平静，而东北方向的辽东却突然爆发叛乱，将司马懿推向了新的战场。早年辽东太守公孙度率先割据一方，凭借地理偏远与部族支持，形成半独立势力。其孙公孙渊继掌辽东后，对曹魏的态度愈发轻慢，时而归附，时而反叛，甚至暗中联络外部势力，建成曹魏东北边境的心腹之患。魏明帝曹睿忍无可忍，派荆州刺史冠丘俭调任幽州刺史，率军讨伐公孙渊。恰逢辽水暴涨，魏军行军受阻，冠丘俭作战不利，只得撤兵。这次失败不仅让公孙渊气焰更盛，更使其坚定了自立的野心。公元237年，公孙渊公然撕毁与曹魏的臣属关系，自立为燕王，在襄平（今辽宁辽阳）设置百官，订立朝制，彻底割裂曹魏疆域。他一边遣使南下，向东吴孙权称臣求援，寻求南北呼应，一边煽动边境部族，封败边民，诱惑鲜卑，频繁侵扰曹魏北方边境，妄图以外结强援、内联部族的策略抗衡曹魏。面对公孙渊的叛乱，魏明帝最终选定司马懿挂帅出征。公元238年正月，司马懿率领牛金、胡遵等将，统领4万步骑兵从洛阳出发，经孤竹故地，越碣石山，历经5个月长途跋涉，终于抵达辽水西岸。公孙渊早已听闻司马懿用兵威名，即令大将军卑衍、杨作率领数万骑兵，沿辽水东岸修筑20余里的壕沟营垒，凭坚壁高垒阻击魏军，企图以疲敌战术拖垮远道而来的司马懿大军。面对严防死守的辽水防线，司马懿祭出声东击西之计。他先命南线部队多插旗帜，擂鼓呐喊，摆出要强攻辽水营垒的架势，将卑衍的主力牢牢吸引在南线。与此同时，亲率魏军主力趁夜隐蔽北上，从辽水上游水流较缓处悄然渡河，直扑公孙渊的核心据点襄平。部将们不解其故，司马懿解释道：敌人凭借高垒深沟，就是想拖到我军粮尽兵疲，若我们强攻营垒，正中其计。古人云：攻其所必救。如今敌军主力在此，襄平空虚，我直指襄平，敌军必然恐慌，恐慌之下定会出城迎战，届时破敌便易如反掌。果然，卑衍得知魏军主力绕后直奔襄平，顿时慌了手脚，急忙率军回援。司马懿见敌军主动出城，对诸将笑道：我之前不攻其营垒，就是等此刻敌军脱离坚城。随即指挥魏军列阵迎击，3战3捷，一路追击至襄平城下，将这座辽东重镇团团围住。然而魏军刚完成对襄平的包围，辽东便迎来连日大雨。辽水暴涨，平地积水数尺，魏军军营多处被淹，将士们又冷又累，不少降临请求迁营避水。司马懿却严令：有敢言迁营者斩。都督令史张敬违令劝谏，当即被斩首示众，军心才安定下来。公孙渊军趁机乘雨出城打柴木马，神态自若。魏军将领纷纷请求出击，
司马懿却始终不许，只命人严密监视。远在洛阳的朝廷听闻辽东大雨连绵，敌军仍据城顽抗，不少大臣上书请求召还司马懿，担心大军长期滞留会生变数。魏明帝曹睿却力排众议，深知司马懿深谙战道，生擒公孙渊指日可待，始终给予其信任。1个多月后，大雨终于停歇，辽水渐退。司马懿立即下令加固包围圈，昼夜猛攻襄平。城内很快粮尽，将领杨作等人见大势已去，开城投降。8月，公孙渊派使者求和，司马懿不答应，严令继续攻城。走投无路的公孙渊率残部从城南突围，被魏军截击，战死在凉水之畔。破城后，司马懿为震慑辽东残余势力，下令屠杀城内15岁以上男子7000余人，又将公孙渊任命的公卿以下官员全部斩首，处死将军毕胜等2000余人，收编辽东百姓4万户。但他也并非一味杀戮，释放了被公孙渊篡夺官位的公孙恭、公孙渊叔父，未曾劝谏公孙渊却遭迫害的轮值、贾范等人修墓立碑，表彰其后代，对被牵连的辽东百姓一律宽恕，允许中原籍士兵返乡，上奏朝廷，将1000多名60岁以上的老卒解除兵役，遣返故乡，以恩信收拢军心。最终，司马懿在原定1年的期限内顺利平定辽东，率军班师。魏明帝派使者前往蓟城犒劳大军，又增封司马懿昆阳县10邑，使其10邑达到2县。困扰曹魏数十年的辽东割据问题至此彻底解决，东北边境重新纳入曹魏版图，为后续北方疆域的稳定奠定了坚实基础。平定辽东的捷报尚未在洛阳城完全消散，曹魏政权便再次迎来权力交接的关键时刻。公元239年正月，魏明帝曹睿突然病重，即召远在吉县驻军的司马懿回京。此时司马懿刚从辽东班师不久，还未来得及休整，接到诏书后便疾驰回京，400余里路程仅用1夜便抵达洛阳宫。这份迅疾不仅是对皇命的敬畏，更暗藏着他对权力交接的敏锐感知。病榻前的托孤场景远比表面所见更为复杂。曹睿执起司马懿的手，弃声托付年仅8岁的曹芳。这番恳切言辞背后藏着一段波折的权力博弈。据魏略记载，曹睿最初拟定的托孤名单中，本以燕王曹宇为大将军，与领军将军夏侯宪、武卫将军曹爽、屯骑校尉曹昭、骁骑将军秦朗等宗室亲信共同辅政，并无司马懿。只因长期执掌中书的中书监刘放、中书令孙资与夏侯宪、曹昭等人素有嫌隙，担心自身权力受损，趁曹睿病危昏沉之际极力劝说。他们不仅当面驳斥曹宇自知不能承担重任，更趁曹睿犹豫之时，强扶皇帝之手写下诏书，免去曹宇等人官职，最终将托孤人选改为曹爽与司马懿。司马懿的急速返京，恰好赶上了这一关键变动，避免了在权力核心洗牌中被边缘化的风险，也为他后续参与辅政赢得了合法性。面对曹睿的托付，司马懿免官顿首，以尽心辅佐，不负所托立事。同日，在位13年的魏明帝曹睿驾崩，太子曹芳即位，新帝即位后，曹爽被拜为大将军、假节钺，都督中外诸军事，司马懿则以太尉身份与曹爽共同执掌辅政大权，形成了宗室与外臣共治的权力格局。这场惊心动魄的权力交接，看似确立了平衡的辅政体制，
实则为日后的政治风暴埋下伏笔。流放、孙资因一己之私改变托孤格局的举动，无意间促成了司马氏势力向权力核心的渗透。而司马懿在这场变局中展现的急速反应与政治敏感度，已然预示着这个家族即将在曹魏政权中扮演的关键角色。辅政初期，司马懿虽与曹爽维持着表面和睦，但作为久经沙场的重臣，他的军事才能与治国远见很快在应对外患中再度凸显。公元241年，东吴孙权趁曹魏新军出力，政权交接之际，分兵四路大举攻魏。吴军攻势愈发猛烈，短短数月，曹魏南方防线接连告急。消息传至洛阳，朝臣多认为敌兵远来攻坚，粮草难继，当待其自破，主张坚守不战。司马懿却力排众议，认为吴军虽势猛，却分散兵力，若不及时驰援，不仅会丢了战略要地，更会让边境百姓对朝廷失去信心。最终，他主动请命出征，愿亲率大军抵御吴军，以稳固南方防线。他深知南方暑热低湿，魏军难以持久驻扎，遂制定先疲后击的战术，先派轻骑前往樊城城下挑战。吴军因忌惮司马懿用兵，必城不敢应战。司马懿见状，便下令大军休养士卒，整肃军纪，同时暗中挑选精锐，招募勇士，摆出即将强攻樊城的架势。吴军本就因久攻不下，士气低落，见魏军备战森严，愈发惊惧，连夜拔营撤退。司马懿早已预判吴军动向，亲率精锐在三周口设伏，待吴军进入伏击圈后突然出击。此役，魏军歼敌万余人，缴获吴军船舰物资无数，而进攻陆安、扎中的吴军听闻主力溃败，也纷纷撤兵。孙权四路伐魏的计划彻底破产。魏帝为表彰司马懿的战功，下诏增其10邑，其子弟11人也全部被封为列侯。彼时的司马懿虽功勋德望日渐盛大，行事却愈发谦恭，每逢朝会必推让功劳，对待同僚也始终保持低调。这种功高而不骄的姿态，既赢得了朝臣的敬重，也暂时缓和了曹爽集团的猜忌。公元242年春，魏帝感念司马懿的功绩，追谥其父亲曾任京兆尹的司马防为武阳城侯，进一步提升了司马氏的家族声望。同年3月，司马懿着眼于曹魏东南边境的长期防御，上奏请求修凿广曹渠，引黄河之水入汴河，同时疏通东南各地的湖泊水系，在淮北地区大规模推行屯田。这一举措不仅解决了军粮运输难题，更让淮北成为曹魏重要的粮食产区，为后续抵御东吴进攻奠定了物质基础。当时吴国派诸葛恪屯驻宛城，频繁袭扰曹魏边境，百姓深受其苦。司马懿提出率军征讨，朝臣再度反对，认为诸葛恪占据坚城，粮草充足，孤军远攻必遭吴军增援。司马懿却精准判断，吴军擅长水战，却不善陆战。如今湖水东浅，吴军船舰难以通行，若其增援，必弃船从陆路而来，届时我军可在陆战中破敌，胜算极大。这一战略分析再次展现了他远超朝臣的军事洞察力。次年，司马懿见时机成熟，上奏请命出征宛城。魏军抵达舒城后，诸葛恪果然如司马懿所料，因忌惮魏军陆战实力，又担心粮道被断，竟焚烧城内积聚的粮草物资，弃城而逃。司马懿并未追击，而是顺势巡视淮北屯田区，在考察过程中发现了农家子弟邓艾的才能，
破格提拔其主持淮北屯田事务。邓艾后来提出的驱种法，让淮北屯田的粮食产量大幅提升，成为曹魏军粮充足的重要保障。而这次提拔也成为司马懿为家族储备人才的关键一步。随着抵御东吴、兴修水利、提拔人才等一系列功绩的积累，司马懿在朝堂内外的威望日益高涨，但这也让曹爽集团的不安愈发强烈。辅政初期的表面和睦，开始在权力与猜忌的侵蚀下逐渐裂痕，一场围绕曹魏政权核心的较量正在悄然酝酿。曹爽虽为曹魏宗室重臣曹真之子，平父因与皇帝信任身居高位，但其政治远见与军事才能远不及司马懿。这种能力上的差距，随着时间推移，逐渐演变为权力上的猜忌。曹爽身边的亲信多为世家子弟，却无实际政绩。他们担心司马懿长期掌权会挤压自身空间，不断怂恿曹爽独揽大权，削弱司马懿。公元244年，曹爽采纳丁密的明升暗降之计，奏请曹芳升司马懿为太傅。太傅虽位列三公之首，看似地位尊崇，实则被剥夺了军政实权，彻底被排挤出核心决策层。司马懿洞悉这一意图，却并未公开反对。他深知此时曹爽掌控着部分禁军，且宗室势力暂时占据上风，硬抗只会招致祸患。于是他顺势接受任命，表面上退居二线，但并未真正沉寂。他暗中联络太尉蒋济、司徒高柔等对曹爽专权不满的老臣，形成潜在的政治同盟，同时着力培养儿子司马师、司马昭的势力。司马师时任中护军，掌控着部分禁军的选拔与调动权，为后续掌控京城防务埋下关键伏笔。司马昭则历任散骑常侍、征蜀将军，在军中积累声望与人脉。这些不动声色的部署，如同一张细密的网，为日后的政变悄然铺陈。曹爽在排挤走司马懿后，愈发骄横专断，将权力的傲慢暴露无遗。生活上，他效仿皇帝的仪仗规格，私用宫中器物，甚至将魏明帝的妃嫔纳入府中，奢靡无度。政治上，他大肆安插亲信，将何晏、邓阳等人提拔为尚书，全面掌控朝政，排挤异己。军事上，他急于通过战功证明自己，不顾司马懿蜀道艰险、粮草难继的劝阻，执意率军伐蜀。公元244年，曹爽亲率10万大军从长安出发，进攻蜀国汉中地区。蜀军采取坚守要塞、拒不出战的策略，魏军在汉中滞留数月，不仅未能突破蜀军防线，还因粮草耗尽、天降大雨，导致行军困难，最终不得不狼狈撤军。此次伐蜀，魏军损失惨重，耗费的人力物力不计其数，曹爽的声望也一落千丈，从宗室新兴沦为朝野非议的对象。即便如此，曹爽仍未收敛，反而变本加厉地巩固权力。公元247年，他采纳何晏的建议，将郭太后迁居永宁宫。郭太后虽非曹芳生母，却代表着曹魏皇室的正统权威。曹爽此举实则是切断太后与皇帝的联系，彻底掌控年幼的曹芳，实现独揽朝政的目的。司马懿见曹爽的野心已到威胁司马氏家族生存的地步，深知再隐忍下去只会坐以待毙。于是他再次祭出装病的策略，声称早年的封闭之症复发，卧床不起，连日常起居都需婢女照料，彻底断绝与外界的政务往来。为了让戏演的逼真，当曹爽派即将赴任荆州刺史的李胜前来探视时，司马懿故意表现得老态龙钟、神志不清，
李胜提及将往荆州任职，他佯装听力衰退，误听为往滨州，还指着自己的嘴说口渴。婢女喂粥时，粥水顺着嘴角流下，浸湿衣襟，一副行将就木的模样。李胜将所见所闻如实告知曹爽，曹爽彻底放下心来，认为司马懿已无任何威胁，对他的防备之心也随之荡然无存。他不会想到，这正是司马懿想要的结果。一场颠覆曹魏政局的政变已在暗中酝酿成熟。表面上卧床不起的司马懿，实则在暗中加速政变筹备，每一步都精准指向权力核心。他以府邸为秘密据点，与儿子司马师、司马昭反复推演行动计划。其中最关键的部署是司马师暗中豢养的3000死士，这些人分散在洛阳城的市井、军营之间，平日以平民或士兵身份隐藏，只待信号便会集结，成为政变时掌控京城要害的骑兵。与此同时，司马懿再次发挥联结同盟的能力，频繁联络太尉蒋济、司徒高柔、太仆王观等曹魏老臣。这些人早已对曹爽集团的专横不满，曹爽不仅安插亲信把持朝政，还借正史改制之名排挤元老，甚至将郭太后迁居永宁宫，隔绝皇权。其行为早已触碰维护朝纲的底线。老臣们虽未必完全认同司马氏，却将司马懿视为遏制曹爽乱政、恢复旧制的唯一希望，纷纷承诺在关键时刻予以支持。这场政变从一开始就并非单纯的军事冒险，而是有着扎实的舆论基础与政治正当性。曹爽及其党羽何晏、邓阳等人推行的政史改制，本想通过调整官员选拔、简化律法提升效率，却因任人唯亲，多用世家子弟而非实干之臣，操之过急，不仅未能解决实际问题，反而加剧了朝堂派系对立。加上曹爽生活奢靡、僭越礼制、私用皇帝仪仗、侵占宫中器物，早已失去民心与官僚系统的支持。因此，当司马懿日后以郭太后名义发布诏书时，所列背弃顾命、败乱国典、内则建议、外则专权的罪状，恰好击中了曹爽集团的要害，迅速在洛阳城内获得广泛响应。这场政变本质上是曹魏官僚系统对曹爽乱政的集体反扑，司马懿只是顺势成为了这场反扑的领导者。经过2年的隐忍与筹备，司马懿终于等到了最佳时机。公元249年正月，按照惯例，曹爽要陪同皇帝曹芳前往洛阳城南的高平陵，祭拜魏明帝曹睿。这是少有的曹爽集团核心成员集体离开京城的机会。洛阳城内的防御力量也因护驾有所空虚。司马懿得知消息后，立即打破病重的伪装，召集司马师、司马昭及心腹旧部，正式发动政变。他的行动堪称闪电战。第一步，命司马师率领死士迅速占领洛阳城中的武库。武库是京城兵器储备的核心，控制武库便切断了城内潜在抵抗力量的武器来源。第二步，司马懿亲自率领大军驻守洛水浮桥，这是从高平陵返回洛阳的必经之路，阻断浮桥便等于断绝了曹爽回京的通道。第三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他以郭太后的名义发布诏书，隶属曹爽罪状，宣布罢免曹爽及其党羽的官职，为政变披上奉太后之命、清君侧之恶的合法外衣。政变突发，洛阳城内虽人心惶惶，却未出现大规模混乱，这得益于司马懿前期的舆论铺垫与老臣支持。司徒高柔奉命暂代中领军之职，接管曹爽弟弟曹熙的禁军。太仆王观则接管武卫将军曹训的部队，迅速稳定了禁军系统。太尉蒋济等人则在朝堂上安抚百官，
强调政变只为除曹爽一党，与其他官员无涉。但司马懿深知局势仍有变数，曹爽手中握有皇帝曹芳这张王牌，且曹爽若能果断挟持曹芳前往许昌，凭借皇帝诏令召集各地兵马，仍有反击的可能。因此司马懿采取软硬兼施的策略，一方面派使者前往高平陵面见曹爽，反复强调只要交出兵权便可保留爵位，返回府地安享晚年，甚至以司马懿家族的声誉做担保。另一方面，请蒋济、陈泰等曹爽信任的老臣写信给曹爽，为承诺背书，进一步瓦解其抵抗意志。面对绝境，曹爽的反应暴露了他的平庸与优柔寡断。亲信何晏、邓阳等人极力劝说他挟持皇帝前往许昌，以清君侧之名号召天下兵马讨伐司马懿。桓范更是抱着大司农印信赶来，承诺可调动天下粮草支持反击。但曹爽既缺乏军事才能，又顾虑留在洛阳的家人安危，更对司马懿的承诺抱有幻想，最终他拒绝了所有抵抗建议，选择向司马懿投降。他亲手交出了兵权，与曹芳一同返回洛阳。曹爽随天子返回洛阳时，或许还对司马懿落水为石的承诺心存幻想，然而现实很快击碎了他的侥幸。他并未被允许安享晚年，而是立即被软禁在府邸中。司马懿派人在曹爽府第4周筑起高墙，墙上紧开小窗，用于监视其一举一动，连日常饮食都需通过小窗传递，形同囚禁。不久后，司马懿便违背承诺，以谋反罪名逮捕曹爽及其党羽，罗织罪证后将他们全部判处死刑，并诛灭3族。这场血腥清算中，司马懿不仅彻底铲除了曹爽集团的势力，更以实际行动颠覆了传统政治博弈中的信义底线。当初为其作保的蒋济因羞愧难当发病而死，而洛阳城的血色则昭示着司马氏夺权的道路注定由背弑与杀戮铺就。这场彻底改变曹魏政局的政变史称高平陵之变。经此一役，以曹爽为首的宗室势力被连根拔起，曹魏政权的实权彻底落入司马懿手中，为日后司马氏代位渐进奠定了决定性基础。高平陵之变落幕不久，司马懿便迅速完成了从政变领导者到政权稳定者的角色转换。凭借这场政变，他一举掌控了曹魏的禁军、朝政与地方军政调度权，不仅让长子司马师接管中领军，牢牢握住京城防务，更通过任免地方要员、调整选官制度，将权力触角延伸至各州郡。司马氏的权势至此达到顶峰。此后2年间，他又以稳为核心，通过赦免曹爽府中非核心属吏，启用直臣、规范选官等举措安抚朝野，表面上营造出曹魏政权平稳过渡的景象。但平静的表象下，反对司马氏的暗流仍在涌动。公元251年4月，时任太尉的王陵在扬州起兵，成为高平陵之变后首个公开反抗司马懿的曹魏老臣。王陵追随曹操、曹丕、曹睿3代君主，战功卓著，对曹魏忠心耿耿。他目睹司马懿诛杀曹爽，独揽大权，担心曹魏政权终将落入司马氏之手，遂与外甥灵狐于密谋，计划拥立楚王曹彪为帝，在许昌另立朝廷，与司马懿分庭抗礼。司马懿得知消息后，依旧延续快准狠的行事风格，一方面亲自率领大军从洛阳出发，以绝对兵力优势压制叛军，同时他写信给王陵，温言安抚，甚至故技重施，发出落水之势，承诺只要投降便绝不加害，以此麻痹对方。
王陵深知自己的势力远不及司马懿，扬州军队虽有一定战力，但缺乏粮草储备与外部支援，面对司马懿的大军压境，根本无力抗衡。最终，王陵选择了投降，希望能以自己的牺牲换取家人与部下的安全。但司马懿并未兑现承诺，他表面上安抚王陵，将其押解回洛阳，实则早已下定决心斩草除根。在押解途中，王陵察觉司马懿的真实意图，深知自己难逃一死，最终饮药自尽。王陵死后，司马懿下令彻查此案，已病逝的林狐虞被开棺录尸，参与谋反的人全部被诛杀，且均被诛灭三族，就连被拥立的楚王曹彪也以图谋不轨的罪名被赐死。为彻底杜绝宗室叛乱的可能，司马懿进一步收紧对曹魏宗室的控制。他奏请曹芳将分散各地的宗室诸王全部集中到邺城居住，并派专人严密监视。据《晋书·宣帝纪》记载，他还制定了严苛的限制措施，宗室诸王不得私养甲士，不得与地方官员往来，其封地租税由朝廷直接征收，仅按月拨付日用所需。这一举措彻底切断了宗室与地方势力勾结的路径，让曹魏宗室彻底失去了反抗能力，但也为后世埋下隐患。这套宗室虚封制度被司马师、司马昭沿用，西晋建立后继续推行，导致西晋后期八王之乱爆发时，皇室缺乏有实权的宗室子弟平叛，最终加速了王朝的衰落。平定王陵之乱后，司马懿的身体状况也急转直下。公元251年8月，司马懿在洛阳病逝，结束了他从世家子弟到曹魏权臣，充满传奇与争议的一生。司马懿虽死，但其奠定的司马氏基业并未动摇。长子司马师继承了他的权力，继续掌控曹魏政权。此后，司马师、司马昭兄弟先后平定冠丘简、文钦之乱与诸葛诞之乱，彻底清除了朝中所有反对势力，为司马师代位铺平了道路。公元265年，司马昭之子司马炎逼迫魏元帝曹奂禅位，正式建立晋朝，史称西晋。司马炎称帝后，追谥司马懿为宣皇帝，庙号高祖，将其灵位供奉于太庙，让司马氏后世子孙永远祭祀。这位曾在曹魏政权中隐忍数十年的权臣，最终以开国始祖的身份被写入了晋朝的历史。司马懿是乱世中才能与争议交织的权力践行者，他既有扭转危局、稳固疆域的卓越才能，以世家子弟之身成为曹魏的擎天之柱，也因对权力的极致追逐与手段的残酷，打破了封建政治的伦理底线，成为后世争议不休的篡权权臣。他的存在既彰显了个体智慧在历史变局中的强大能量，也暴露了封建权力结构下才能与伦理的深刻矛盾。评价司马懿，从来无法用单一的忠或奸、能或恶来概括，而需在历史语境中看见其双面性的共生与碰撞。若论其功绩与才能，司马懿无疑是三国后期最顶尖的复合型治国者，为曹魏的稳定与疆域拓展立下汗马功劳。军事层面，他的战略眼光与战术灵活度堪称乱世中的定海神针。新城平叛时，他识破孟达1月举事的计划，以8天奔袭1200里的闪电战，硬生生掐灭叛乱火苗，不仅阻止蜀汉与孟达的勾结，更震慑了荆州边境的不稳定势力，让曹魏西南防线得以稳固。五丈原对峙时，面对诸葛亮北伐的凌厉攻势，他顶住魏蜀如虎的讥讽，坚持以静制动，以粮耗敌的策略。彼时曹魏需两线防御吴蜀，贸然决战
恐动摇国本，他的隐忍并非怯懦，而是对曹魏整体战略的精准把控，最终以不战而屈人之兵熬死诸葛亮，终结了蜀汉最具威胁的北伐浪潮。辽东征伐时，他声东击西，突破辽河防线，一举平定公孙渊割据势力，将辽东4郡重新纳入中原版图，解决了曹魏数十年的东北边境隐患，为北方疆域的统一奠定基础。这些战役不仅展现他对战场形势的预判能力，更凸显军事服务于政治稳定的大局观，绝非单纯的权谋算计所能概括。政治与民生层面，司马懿的举措也切实维系了曹魏的统治根基。他主持开凿成国渠，修建临晋碑，引千水灌溉关中数千顷农田，将原本荒芜的关中地区变为仓廪营役的粮产区，既为曹魏抵御蜀吴提供了坚实的物质支撑，也缓解了因战乱导致的流民问题。曹丕、曹睿时期，他长期总领后勤事务，精准调配粮草，统筹军需供应，哪怕在曹丕3次亲征东吴时，也能确保前线粮草无虞。这种后勤保障能力是曹魏能在双线作战中保持优势的关键。即便晚年掌权，他也着手调整九品中正制的弊端，通过增加经学考核与实务能力要求，平衡家世在选官中的权重，为曹魏吸纳了一批非世家出身的实干人才，同时减免洛阳周边租税，缓解曹爽执政时期积累的民怨。这些举措虽客观上为司马氏积累了声望，却也真实地稳定了曹魏的社会秩序，体现了他作为治国者的务实担当。然而，司马懿的争议与负面形象同样深植于他对权力的极致追逐与手段的残酷。这些行为不仅打破了封建政治的伦理底线，更给后世留下了恶劣的政治遗产。最受诟病的莫过于高平陵之变中的背信弃义，为诱骗曹爽放弃抵抗，他派蒋济等重臣以落水为誓，承诺仅免官、保爵位，甚至以家族信誉作保。可当曹爽束手就擒后，他却立刻撕毁誓言，以谋反罪名诛杀曹爽及其党羽，连同3族一并一灭，牵连者达数千人。这种以信义为诱饵，以屠杀为收尾的操作，不仅让作保的蒋济羞愧难当，发病而死，更彻底摧毁了曹魏朝堂的政治互信。此后，官员皆以明哲保身为圭臬，无人再敢直言进谏，开启了晋升政治的恶劣风气。他的残酷还体现在对反对势力的斩草除根上。平定王陵之乱时，除诛杀王陵及其党羽，他还赐死无辜的楚王曹彪，将曹魏宗室诸王全部集中到邺城严密监视，严禁其与地方官员往来，甚至不许宗室子弟相互接触。这种对宗室的极端打压，虽消除了司马氏夺权的障碍，却也打破了宗室拱卫皇权的传统平衡。曹魏本就因曹丕虚封宗室削弱了宗室力量，司马懿的进一步禁锢让皇权彻底失去屏障，直接导致西晋建立后，司马炎为矫枉过正而分封实权诸侯王，最终引发八王之乱。此外，辽东破城后，他下令屠杀城内15岁以上男子7000余人，收集尸体铸成金冠示威。这种以恐怖震慑维系统治的手段，不仅制造了深重的地域矛盾，更将暴力清算视为权力巩固的捷径，为后世南北朝时期的权臣夺权提供了恶劣范本。更值得反思的是，司马懿的隐忍历来被推崇为智慧，实则是权力野心的精致伪装。早年据曹操征辟，并非忠于汉室，而是世家子弟对宦官之后曹操的身份轻视，以及对过早入局风险的规避。
曹操时期眉宇大谋，折有其策，却始终保持低调，是为了避免功高震主，在曹魏政权中稳步积累资本。曹爽专权时，他以老病缠身蛰伏10年，甚至让曹爽派来的李胜误以为其行将就木。这种伪装并非避祸，而是为了等待最佳夺权时机。所谓隐忍，不过是将权术至上奉为圭臬，一旦时机成熟，便毫不犹豫地撕破忠臣面具。这种伪善的政治手腕，彻底模糊了权谋与伦理的边界，让后世对权臣的认知多了一层不可信的警惕。后世对司马懿的评价之所以两极分化，本质是才能价值与伦理底线的碰撞。推崇者看到他在乱世中稳定秩序、拓展疆域的功绩，视之为乱世智者；批判者则聚焦他背信弃义、残酷弑杀的行为，贬之为篡权奸雄。但跳出中间二分的框架，便会发现，司马懿的双面性恰是封建权力结构的必然产物。在要么掌权，要么灭族的零和博弈中，世家利益与个人野心往往会压倒伦理约束。可即便如此，也不能为他的负面行为辩护。才能可以成就一时的权力巅峰，却无法弥补伦理缺失带来的长远危害。个体的权谋或许能在乱世中胜出，却可能为后世埋下更大的灾难。时至今日，评价司马懿的意义，不仅在于承认他作为治国者的才能，更在于警惕权术压倒伦理的危险。他的一生证明，真正的智者不仅要有扭转危局的能力，更要有坚守底线的人心。而历史的进步从来不是靠胜者为王的丛林法则，而是靠对伦理与规则的敬畏。司马懿的双面人生终究是一面镜子，照见了乱世权力的残酷，也照见了人类对才能与道德平衡的永恒追求。历史从未远去，它在声音中回荡。我是深入历史，我们下期再见。